呢？这个世界需要超人，是宇宙超人，当然是要新的宇宙超人。要有收视率，我们得让节目有新的风貌。我是一个专业的演员，除了超人，我还可以演别的啊。打电话，打电话，我全靠别人走开。哎，这能播吗？哎，导播，他到底行不行啊？再见了，宇宙超人 Fly。每个人都有英雄梦。超人，坚决不要打！我最喜欢看你演的宇宙超人，很单纯，让我很感动。坚持梦想，可以不顾一切，奋力变身。陈柏霖、邱彦翔、敖犬、郭雪芙，超人是不会死。夏日影狂潮，变身。就在星衛Hd电影台。